咳嗽不能碰的食物：一、辛辣刺激类，加重炎症和咳嗽；二、蛋糕、巧克力、糖果，糖分加重痰液粘稠度；三、牛、羊、肉，加重消化负担，影响免疫力恢复；四、冰淇淋、冷饮，低温诱发气管痉挛；五、海鲜、芒果，引发过敏反应，导致咳嗽加重；六、咖啡、浓茶、酒精，导致脱水，使痰液更粘稠；七、鸡蛋、牛奶，导致痰液增多；